这台电动车行驶的时候，有时候会听见咔嚓一声，不知道是哪里的问题，然后发现这个轮子摸上去很烫手。这个声音听上去噪音有点大，怀疑里边这个轴承应该是坏掉了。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，车子停这儿这么长时间了，这个轮子摸起来还是温度很高。好，现在这个轮子拆掉，刹车片看来是好的，然后这个轴承我们把这个轴承上面这个油封拿掉，这个轴承确实已经坏掉了。好，现在问题已经找到，现在把这个轴承给它换掉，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了。现在用这个工具把这个半轴和轴承一起给它取出来。这个半轴取出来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更换这个轴承。先把这个损坏的这个轴承给它取下来。这个轴承内圈还留在这个半轴上，我们现在用这个工具套住这个半轴，把它给取出来。好，现在取出来之后，现在开始安装新的轴承。这个新的轴承安装到位之后，现在把这个半轴给它装回到车上。好，半轴安装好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刹车给它固定上，4颗螺丝拧紧之后，现在把轮子装上去。这个轴承到这里也就更换完成了。这里问大家一个问题，更换这个轴承收30，大家觉得高吗？车主说这个轴承收30太贵了。